太傅，我自己来就行了。嗯。啊。太傅，你刚刚跟我爸说了什么呀？他怎么态度转变这么大？臣只是告诉他，我是真心待公主，用我的真心感动他。 就这，仅此而已。臣知道，公主可能不信臣，但臣说的是实话。依臣看来，所有的一切都不抵真心可贵，唯有真心，才能感动对方。好吧，既然你说服了我爸，我家里人也不反对了，那我就可以继续在这儿待一段时间了。 臣知道，公主可能并不十分愿意住在这里。臣也知道，臣有的时候啊，只是一厢情愿。所以臣决定，尊重公主的意愿。若公主真想要搬走，臣也不会阻拦。届时，臣会想办法与公主毗邻而居即可。但臣，只想告诉公主，您住在这里的这一晚，是臣苏醒后。 感觉最踏实、最安稳的一晚。太傅，我答应你，不会抛下你一个人，你安心便是。何事？说吧，怎么做到的？做什么？ 有什么事是我做不到的？嗯，跟穆廷洲一样的自信啊！哎，你是怎么说服明威父亲的？哎，我看你毕恭毕敬的那个样子，我真没想到你会对他这么尊敬。这么做就对了，这样明威才会高兴嘛。那不过是让他赶紧离开的说辞罢了。我怎么可能相信他是公主的生父？公主的生父，乃是大宁王朝的皇帝。他一个骗子。 岂能和先帝相提并论？哦，闹半天，你在这儿演呢？我对明薇用情至深。她是这世上最美好的姑娘，也是我唯一最珍视的人。我要把最珍贵的东西捧在她面前。我敢保证，这世上不会再有别的男人比我对她更好。当然。 除了您，明威是您的掌上明珠，也是我的公主，我定然会向伯父看齐，给他一辈子的关心和爱护。听你这番话，倒是真心。从今天起，我不干涉 你们的感情，但是你要记住你刚才所说的话，要时时刻刻对明伟好，否则，我保证。 这世上不会再有男人比我对他更好。哇、哦、好狂拽酷炫的台词啊！啊，不过话说回来，太傅，你真的是够。你不觉得你现在就是穆庭洲吗？演技这么精湛，把一个老人家骗得团团转、啊。大丈夫能屈能伸，一时的谎言只是为了大局的安定。更何况。 我也不算骗他，这话里啊，总有一半是真实的。虽然我不能娶公主，但我定会护公主一生周全。牛，你真牛！你该走了。 哎呀，人家天天来回跑很累的嘛。亥时之后不留客，这是规矩。哎呀，算了，我也不想跟你这个老古板在一起。我终于可以自己去潇洒潇洒了。怎么样，要不要让我带你去长长见识？好，走不送。<laughs> 算了。